民间团体医改会最近调查发现，全台湾各地的医院都有超收费用的情况，像是什么转床费、磨药费，还有提前看诊费，到现在还有医院在收。而 copy 一份病历光碟，有的医院是200块钱，有的竟然要1000元，价差高达5倍，几乎每2个病人就有1个人被超收费用。台北市立联合医院在官网上清楚写着，转床需要加收转床费200元，但其实转床费、磨药分包费和提前看诊费早就在民国88年规定，不得以此名义要求自费，但民众还是被收费。假设是701，对对，转到702，就是要贴200块啊！啊，不知道就可以被坑啊！啊，知道怎么会被坑？可能有一点作业时间上的落差。那事实上，从去年12月开始，我们就依照卫生署的来文，没有再收取民众转床费。而医改会调查发现，除了转床费等3项明定不能收以外，像是病历调阅费等，有的收，有的不收。最夸张的是光碟病历拷贝费，从200到1000元不等，高达5倍的价差。全台25县市标准都不同。医改会表示，目前有46%的民众，除了挂号费和部分负担之外，还被加收其他自费的部分，等于国人每2个人就有1个人被超收。公立医院在这件事情上面的违规率很高。好，那这点我想这点对于我们的卫生主管机关来讲其实是很难堪的一件事情。医改会抨击，即使健保费调涨，但国人的自费部分还是没有减少。健保局表示，未来会将需要自费的部分详细公布在网站上，不需要缴费的部分，如果医院还是强加收费，最严重的话将对医院连续记点3次，并停约1个月。它的收费如何呢？应该有一个明定的范围。好，那这个明定的范围呢，让大家在付费的时候付得更明确更清楚。健保局未来也会加强稽核，如果被要求加收自费的部分，只要带着医院的缴费单就可以向健保局检举，如果查获属实，马上全额退费。记者林信、郭俊霖台北报道。